新冠呢再次来袭，长期咳嗽老不好，你就记好一个对症药。最近新冠呢又开始爆发了，门诊上中招的人一茬接一茬，很多人发热咽痛都挺过来了，但咳嗽呢一直不见好，止咳药呢吃了一大堆都没效果，那你可就要小心了。久咳呢需补肺，尤其是本身肺不好、有肺病、肺结节的人更要引起重视。久咳呢会使肺部损伤加重，从中医角度看，新冠呢它属于外邪，易伤肺气，肺气受损呢咳嗽难好，还可能让痰湿淤结在肺里，形成肺结节，增加恶变的风险。调治的关键呢在于补肺气，可以试试北京市中医管理局新冠病毒肺炎恢复期的推荐用药补肺丸，唯一以补肺为名的中成药，由熟地黄、党参、黄芪等中药材配伍而成，具有很好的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、增强肺功能的作用。要是你在新冠恢复期咳嗽一直不好，气短、咳声低落、干咳还痰黏，嗓子呢干干的，经医生辩证后就可以试一试，都知道了吗？